卡贴机的性价比确实非常高，但是你想入手卡贴机的话，这条详细的解锁教程你一定要反复的观看，如果还是看不懂，那我非常不建议你选择卡贴机。就以我手上这台5000多的全新14PM 来讲，首先我们需要一张小白卡以及一个卡贴，加上自己的 SIM 卡，然后取出手机卡槽，副卡放上小白卡，主卡放上卡贴，加上自己的 SIM 卡，然后插入手机，等待手机自己跳出信号即可，然后点击设置蜂窝网络，点击自己的 SIM 卡里面的手机号码，把数据漫游打开就可以正常使用。如果需要使用 5G 网络的，可以去卡一下 IPCC修复 bug 即可正常使用 4G5G 高清通话，机器都是三网通、移动、联通、电信都可以正常使用，信号稳定，并且信号出来之后网速也是非常快。基本有手就可以操作的全自动解锁卡贴，如果看完这条视频你学会了，那你可以考虑入手性价比非常高的卡贴机。如果你觉得很麻烦学不会，那么我还是建议你选择更贵一些的无锁或者国行版本的手机。全是干货，点赞收藏。我是小五，一个在华强北做全新以及二手机的背包客，我们下期再见。